让我编织你们，用青春的金线和幸福的璎珞编织你们。叫我们好惊奇，从来都兴高采烈，从来不淡漠，眼泪、欢笑、深思，全是第一次。来来来来，让我们大家一起来唱歌。时间有力量，有燃烧的信念，我们渴望生活，渴望在天上飞。如果咱们老是在这儿露营，没有提问，没有考试，没有及格和不及格，那多好啊！老是露营就没意思了。生活是一种匆忙的追求，恬静和安逸是对追求的报答。呵，大哲学家。唉，人间没有不散的宴席。快乐总是暂时的。杨强云，张世群，我是来通知你们夏令营最后一项活动，去野餐。呵，真带劲儿。哎，我中学生活的最后一夜就要结束了，我中学生活的最后一年就要开始了。哎，昨晚上你念的诗棒极了，昨晚上的萤火烤得我那热呀，做梦都梦见吃冰棍了。好，一会儿到颐和园我请你。梦里的冰棍也能买得到？嗯，你买根真的冰棍给我，我把梦里所有的冰棍都让给你。还没到。到了，你们看哪儿？在那儿呢。啊！走这个，别动。
你们瞧，他在干，他在使坏呢。嗨，全新来了，我们一对哦。喝水吧。哎，告诉你们，我从学校带来一个惊人的消息。什么惊人的消息？其实啊，也没什么，我只不过想用惊人这个词儿练练造句。我说据说啊，根据上学期的成绩，学校要发一批奖章。干嘛发奖章？奖章鼓励学习吧。奖章干什么？哎，杨强英，你真有希望。哎，杨强英，你真有希望。得了吧，上学期我根本没塌下心来念书啊。哎，看你说的。我怎么知道呢？哎，李春，你说得奖章有什么好处啊？坐电车可以不打票。我上学期的代数还得补考呢。没关系。哎呀，得了得了，我求求你们别说了，一提提数学啊，我心都凉了，我太笨了。瞧你说的。真的，我妈生下我就没奶，用面糊把我喂大的，所以我脑子里啊全是浆糊。好点了吗？你好吧，你刚来啊？哎，去宿舍了吗？咱俩这床紧挨着，看见没有？是吗？爸爸，是奖章吗？是。我看看。哎，别动！瞧你这手，一会儿就能看到。这学期袁先生当咱们班主任吗？嗯。嘿，给我。嘿，你瞧，那是生物实验室，这是……哦，郑波。哎，袁先生，来认识一下，这是新转学来的胡玛丽同学。欢迎你，我叫郑波，杨小雨。怎么？他们会帮助你的。郑波是班里的团支部书记，党员。好，先去吧。走吧。回见。他是个孤儿，从小在教会的孤儿院长大的，现在一个外国嬷嬷在照管他生活。以后别忘了多帮助我们，带动大家一起进步。你们也多帮助我。哎，那我给你提条意见，希望你每天能坚持读报半小时。这么说，我不关心时事，不配得奖章了。你自己判断吧。哼，我早知道有人心里不痛快。我也早知道有人会这样说的。杨强云没有得到奖章，所以对发奖章有意见。我不怕。有话我照讲，有些该得奖的没得到，有些得了奖的倒不配。请问谁该得奖章没得到？比如他。你胡说什么呀？请给佩戴的人戴吧。哎，李春，哎，你这是干嘛呀？奖章是学校对你的奖励，给戴上吧。希望你今后明确学习目的，得
得了吧，杨强云，我劝你啊，别净说漂亮话了。什么公约了，保证了，有什么用？能做得好好念书这一条就不错。强云，哎，你别，哼。别生气，杨强云，咱们一块散散心去吧。别管我，走吧。你为什么不说话？说什么？反驳李春啊？李春的话也有对的一面。当然了，中国人说中国话，至少文法是对的。哼，杨强云，我有一种感觉，我这个中学生应该重新做起。马面长归一面，可思不俩是，多个不俩是，比多的呀，哈罗沙呀，不俩是，海边渔场。请同学们记住，两条曲线在交点处的切线的夹角叫做两条曲线的交角，如果两条曲线在一交点处的两条切线重合，那么叫做两条曲线在这一点相切。哎，汤来啦。哦，汤来了。嗯，让这儿，放这儿。上课的时候你们是怎么集中注意力的？我怎么总弄不好啊？我也说不清楚，反正使劲听呗。嗯，得锻炼锻炼意志。嗯，我打球的时候注意力最集中，天塌下来都挨不着我。我说呀，对什么有兴趣注意力集中？我吃肉的时候注意力最集中，吃白菜就差点。你们呢，干什么都不如说废话的时候注意力集中。哎，你们别说，常福这话还有点道理。感情啊，哎。袁先生给了我份历史卷子，哎，你看看吧。义和团是中国最大的一次劫难，魔鬼们焚烧教堂，杀死主的信徒，主派遣自己的孩子惩治魔鬼。什么？这胡玛丽？哎，嗯，他怎么这样？我看呐，这不会是胡玛丽自个儿想出来的，一定是教会里的帝国主义分子灌输给他的。这可真让人想不到。我借这本书给他看看。瞧，同学们都那么快活。哎，哎呦，起来起来！你为什么不愿和大家一起玩呢？嗯嗯，哦，这是给你借的，谢谢。告诉我，胡玛丽，你喜欢咱们班吗？正步，来啊！哎，喜欢咱们同学吗？嗯，哎，那你为什么跟我们总像陌生人一样呢？你不想跟大家谈谈心吗？是你的监护人，你的嬷嬷不允许吧？你不能说他，他是我的恩人，我的恩人。我什么亲人也没有。不，胡玛丽，你有同学，你有我们，我们都可以做你的亲姐妹，真的。我
和你们不一样，我有信仰。啊！有朋友，我们找谁呀？我找苏宁。啊，找我们家二小姐呀！您快请进来吧。苏宁的病好点了吗？哎呀，这两天的身子骨还是不大舒坦。哎，这会儿他兴许歇着呢吧？赵妈，打水。哎，老爷，这就来了。小姐，哎，小姐，您自个儿去吧啊。苏老板，来来来来来，去去吧去吧啊。有月清幽静，梅锁马上何不寻？苏宁，杨强怡，你来看我太好了，我都快要闷死了。你的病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哎，快躺下吧。啊，没关系的。哎呦！哎，快给我，给你。鬼恋，你在看这种书？我头疼，看别的书我觉得累得慌。看这种书你不觉得气得慌？小妹，哎呀，太好了！哦，这是我哥哥苏军，我叫杨强云。哦，小妹的好朋友。嗯，坐。好，坐。马棠，哎，常听小妹说你对她的帮助很大，谢谢。干嘛要谢呢？现在的中学生生活的怎么样？嗯，你指什么呢？一切都好。我哥哥解放前上的大学，后来因为身体不好，所以一直休学在家里。小妹在学校怎么样？挺好，就是不活泼，也不爱参加集体活动。嗯，这倒未必是坏事。现在口号和号召非常之多，中学生负担之重。当然，我不反对结社自由，不过也不赞成无所事事的浪费青春。你根本不了解我们，我们的生活是积极的，有目的的。这根本不是什么沉重的负担，而是一种责任。你本人也应该这样啊。难道你在家里闲着倒不是无所事事，浪费青春？真厉害。是青年团员吗？是啊，结社自由，您不是也不反对吗？当然。赵妈，不，我去给你沏杯茶。看我哥对你多好。哼，你这个家，这个房间，就连你的那个哥哥呀，都有一股子霉味儿。你唱的那些破流行小曲儿，这破画，这画不是我挂的，还有这破书，又鬼又恋，你呀，不得病才怪呢。二小姐，苏宁，你怎么了？啊，都怪我不好，我太冒失了，我不该这么说啊。哎。我是来给你补习功课的，你看，笔记本都带来了。别哭了啊！国庆节快到了，你病好了，到了学校就什么都好了啊。来，
你看，这是我们上的新课。哦，对了，从这儿开始。记得咱们欢迎解放军入城的那一天吗？啊，郑伯，你就是站在这儿喊口号的。我们的脚下呀，是一大堆垃圾。对对对，你们这个小辫儿还有个秧歌。向阶梯不学习。这些英雄多幸运啊！不过，还有另一种英雄，像刘胡兰、董存瑞。他们连生命都牺牲了，不是吗？向阶梯叔叔致敬，向阶梯叔叔致敬。那么李春，你愿意做哪种英雄呢？我没有想过。英雄有不同的命运，可是算计着自己命运的人，永远成不了英雄。不轻好的说，精彩的政治格言，走吧。里边整理一下吧。哎，快走啊，到那儿去，快点来了。哎，你看那儿，你看里边。哎呀，到百货公司去，走，快走啊，快走。哟，苏二小姐，苏大掌柜的身体好吗？要买点什么？走，上咱们国营的去。哎，苏。哎，你看这，你又怎么了？我爸爸有严重的不法行为，他的商行关门了。他现在整天在家打麻将发脾气，他会得到改造的。别那么多愁善感了。哎哎，你瞧，香瓜子儿，瞧这个。我从小就爱吃这个汤。这个呀，我喜欢那个。哎，可惜没钱买呀。那就在这看吧，看一会儿也够满足的了。那500。哎，看我的。要什么？又又给我买糖。买多少？哎，要这个，要这个。啊？您看着办吧。给。是我的，我的楼房是我的，我的橱窗里陈列着美酒水果，我的合作社资金雄厚。好啊，郑波，是田林。